A little Chinese, 小不点中文。小朋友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学不同蔬菜的中文名字。菠菜，菠菜。辣椒，辣椒。苦瓜，苦瓜。玉米，玉米。竹笋，竹笋。大蒜，大蒜。茄子，茄子。胡萝卜，胡萝卜。洋葱，洋葱。南瓜，南瓜。马铃薯，马铃薯。绿花野菜，绿花野菜。小黄瓜，小黄瓜。高丽菜，高丽菜。芋头，芋头。莲藕，莲藕。好，我们再念一遍这些不同蔬菜的名称。菠菜，辣椒，苦瓜，玉米，竹笋，大蒜，茄子，胡萝卜，洋葱，南瓜，绿花野菜，马铃薯，高丽菜，芋头，小黄瓜。For more Chinese learning content and products, check out our YouTube channel or go to our website at alittlechinese.com. 谢谢，再见。